中国消费大反攻的冲锋号正在吹响。中国经济进入新常态以来，理想消费迅速崛起，只把钱花在刀刃上成为不少人的共识。消费思潮的迅速转变，影响了几乎整个消费产业。以影视业为例，曾经备受关注的暑期档，如今票房客流双腰斩。即便在过去的11假期，国庆档的票房也依旧同比下跌了超过20%。而餐饮消费更是雪上加霜。上半年，餐饮业注销的数量达到105万家，这个数字几乎接近2023年全年的闭店量。在上海，高端餐饮米其林纷纷撤场；在北京，即便生存下来的餐饮企业净利润也来到了惊人的0.37%。没错，100块的消费最后只能赚不到4毛钱。而这样的现状可能马上就要发生反转了。9月24号，存量房降利率宣布下调，并在1个月内落地。10月12号，财霸喊话，政府债券将发挥牵引作用，扩大国内需求。发钱还是发消费券？接下来的半个月也会出具体措施。一个货币政策帮你省钱，财政政策给你发钱的新格局正在形成。这个格局对消费的影响有多大呢？以今年双11为例，除了过往的平台和商家，一个新角色也参与其中了，那就是财政资金。根据目前政策，8大类的家电可以领取以旧换新补贴，补贴额度至多能占到产品价格的20%，单件补贴至多能达到2000元。而且智能机时代，这个领取流程也被大为简化了。在某信用省份加以旧换新搜索，比如广东以旧换新，就能找到本省的以旧换新入口，按照流程注册操作，就可以领取这个财政大红包了。所以企业也在加码优惠，比如家电品牌美的自己也砸了80亿真金白银。现在不仅推出以旧换新，不限品牌不限年限，还自掏腰包给消费者免费上门免费拆机。另外，新购产品订单金额满3000元，美的空调还豪横的给消费者抽黄金大奖的机会。财政和企业都在刺激，有没有用呢？肯定有，但消费者最后掏不掏腰包，其实还是要看产品是不是有大升级。比如以美的先进感空气机 T3 为例，虽然是秋冬季节，但这款机器也很畅销，因为天冷之后很多地方会开地暖，这就让部分有鼻炎或者对温度敏感的人群非常的难熬。而这款空气机集成了空调和空气双系统，能吹暖风的同时，还能当新风更新全屋空气。在这个基础上，空气净化功能还能保证空气质量。没错，只有真正提升生活质量的产品，消费者才有以旧换新的动力。拉动经济一直有3驾马车：出口、消费以及投资。投资的边际收益正在减少，出口也面临美西方国家的各种小院高墙。可以说，消费将是未来拉动我们经济继续前行的重要发动机。从形势上看，货币政策和财政政策都已经下决心烧旺这把火了。企业端只要配合得好，做出真正有产品力的产品，消费大反攻浪潮，我们马上就能看见。